你好，欢迎收看7月30号大华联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华联县政府在今天举办110学年度新卸任校长交接布达典礼，依照防疫规范，全程是不开放观礼，并且改以线上转播方式来举办。县长徐正伟为9位新任、23位续任，还有16位调任校长来颁发派令，也感谢6位退休校长为花莲教育界的付出。恪遵国家法令，尽忠职守，报效国家。不枉费公堂，不滥用人员，不徇私舞弊仪，不收受贿赂，如违誓言，愿受罪于令地之处罚。花莲县府30日举办110学年度新卸任校长交接布达典礼，今年因为疫情影响，以线上转播方式办理。由花莲县长徐正伟为9位新任、23位续任、16位调任校长颁发派令。受疫情影响，109学年度学期末各校面临停课不停学的考验。出任校长左青国小校长刘千瑜代表致辞表示，数位科技是未来趋势，是新课纲的重点，也是身为学校领导者必须具备的能力。再一次跟我们的这个校长们说，学校少什么，缺什么，千万都不要客气，都不要客气，可以提出来。但是经过观察审慎，不要说我今天8月要走马上任，这要改那要改，其实可以先观察，观察学生的使用，使用以及我们观察学校的需求，年底11月、12月可以提出来，明年度，在暑假期间可以让大家慢慢来这个来把它做好。那如果比较急迫性，我们也会希望在寒假的时候，让我们很多的校长可以把校园把它做得更好，更加的理想。本届退休校长有富里国中邱国峰、中正国小杨春荣、筑强国小孙月梅、光华国小刘小华、化仁国小古淑珍以及平和国小高丽青等6位校长。县长感谢退休校长对华联教育的付出，也期盼退休校长持续分享自己的教育理念与校务心得。记者蒋邦彦，华联市报道。